天会下雨哦，要带伞。工作很忙，爸也不是不理解，但工作之外啊，也要好好生活，要好好把握你现有的时间。气象要记得跟着天气的变化穿衣服，注意身体。今天受东北季风影响，东北部地区、恒春半岛及新北山区雨势较明显，各地低温约22至25度，早晚天气稍凉，明天会下雨，要带伞。不管碰到什么事，一定要做个善良诚实的人。爸爸永远都很爱你。才发现。